对，我们说那个什么那个圣不圣啊？哦，他那个修行的次第，哦，修行的次第啊，总共啊，第一个我们讲说那个什么，一个是知良位，大家记得吗？哦，第一个是知良位，再过来啊，第二个啊，就是那个什么，加行位，第三个啊，就是见道位。第四个哈，就是那个什么修道位。第五个就是无学位。好，如果说小乘的修啊，就是第一个是资粮位，但是资粮位里面呢、资粮位里面哦，你要修哪些东西啊？哈，资粮位里面呢，我大概分成这样子哈。资粮位哈，这位就是你要修这三个东西哈，一个是五行星官，一个是别相念处，一个是总相念处。这三个东西哈，就是我们称它，一个是资粮位哈，就是说这三个东西我们称它是三个贤位哈，就是说这个称它是三贤位。哦，这个贤呐、贤，你贤哦，贤上去才是圣。我们说贤圣贤圣，有没有？圣贤呐、就是说贤上去才是圣。所以你要成为一个贤人啊，你要成为一个贤人，你必须要修这个五行星官、别相念处跟总相念处。啊，这什么意思？这别相念处就是以那个什么四念处为主啊，四念处啊，哦，就是什么那个什么，观什么观身不净啊，哦，观法无我，观心怎么样无常，对吧？观受是苦哦，这些啊，哦，就是那个四念处，这个是一个一个修。比如说我观什么观法无常，我就专心观法无常。那么观什么？观法无我了，观心无常，哦，就是单修一个，或是观身不净，哦，就观受是苦，就单修一个。啊，这总相念处呢，就我四个一起修。哦，这是别像是一个来啊，啊，总相念就是说我三个一起来。当你在修身的时候呢，就受和其他的三个一起修，就叫总相念处。所以你这三个东西啊，这三个东西就是我们称的是三贤位，哦，三贤位，好啊。那这个五行星官呢，我们现在就再来讲说五行星官在修什么东西啊？这个我想大家应该很熟哦。就第一个叫修不净观，不净啊，怎么修不净观？你要就观身不净，哦，观身不净。那观身不净啊，这是相对在修什么？你一直在关照说，我这个身啊，我们上次讲说清净放情，哦，清净放情啊，这个你观这个身不净啊，这是到底是修什么？修贪，哦，这个是修贪。好，接下来哦，这个不净观，接下来就是慈悲观。这
这个慈悲观哦，在修什么啊？慈悲。所以，我们嘴巴讲说，你来主逼哦，你莫做开心的主逼哦，这就是什么修，这是相对照，知道吗？就一般都嘴巴只会讲慈悲，到底怎样？这慈悲观在修那个什么嗔，是修嗔恚哦。好，另外再过来就是这什么观？啊，因缘观，是不是？这个因缘观在修什么？就是修那个什么，修那个少因缘。所以这因缘观啊，就是当然就是还不到在修，还至于修，还不到修少因缘那个境界呢。可是呢，就是说你慢慢的建立起那个观念啊。因缘观哦，这因缘观在修什么？我们所有因缘在修什么？修无明嘛，哈，就是你那个无明啊，你从那边衍生过来，所以这个在修愚痴。你无明一多，就是愚痴啊，没有智慧，哦，所以是在修痴。哦，贪嗔痴，哦，贪嗔。那接下来第四关呢？第四关就是修那个戒分别。这戒分别在修什么？我们说那个你会起那个分别啊，是因为什么会起分别？因为你那个知见啊，哦，你那个什么那个自我分别就是那个六识啊，其中的那个分别嘛，哈啊，这个在修什么？就是什么？这个好分别，这个在修那个什么邪见啊。哦，这个戒分别什么？就是修什么？修什么六根啊、12处啦、18戒啊、五蕴四大，在修那个东西。所以你对这些东西啊，你要慢慢去到这个地方的境界啊，你慢慢的了解说。因为好，我们现在是读这个的，我们在读这部经的时候，直接就是了解到，就是说那个什么四大五蕴啊、六根、12处、18戒这些东西啊，都是虚幻不实的。而且呢，我们也晓得怎么去论述它。哦啊，这些东西你都清楚的，这个至少这个邪见啊，在这一个阶段的境界啊，你这个应该就可以，等于就是可以了透。哦，到这个地方的境界，当然再更深入啊，就是那个什么，还有一些我们那个别式的习气有没有？那些东西还在需要我们继续努力的。但是到这个地方，以我们现在的基础，这个应该就是你了解的，这个就是怎么讲，就是了了。哦，这戒分别在修这个邪见。哦，好，那最后再来一个就是。戒分别因缘，再过来就是那个什么属习观，属习的哦，属习知道了，这是属习在修什么？就是这个意思，就是修禅定。哦，这属习观呢，就是在修禅定。所以这个属习啊，我们现在不是在那个调息，都是在以那个什么。以那个安那波那嘛哈，那个属习啊，就是在讲就是修禅定。那禅定在修什么？禅定啊，我们的禅定是在对治什么东西啊？对治散乱，哦，对治散乱。哦，所以这是五停心观。所以大家要知道哦，就是说这五停心观啊，就第一个是不净观。这个是慈悲观，这个因缘观，这个是戒分别观，好，然后在这个属习观，好，总共这5个。那这5个里面相对应，它到底在谈什么东西？哦，就是谈你不净观就是对治谈，哦，慈悲观呢你就对治嗔恚，哦，啊因缘观呢你就对治你的愚痴，
好、借分别就是对着我们的那个邪见，属习呢就是在对治散乱，这是在这个资粮位，在资粮位这个阶段呢，资粮位这个修这个第一个修五停心观，所以在修五停心观就是这5个东西，在修什么？修贪嗔痴邪见跟散乱。这样子，这比较清楚了哈。那接下来就五停心观完了，就接下来就你再晋升到这个四念处啊，晋升到四念处，那个就是别相念处，转相念处，就这个就是在修那个四念处。所以到这个地方，如果你一直升华到这个地方，你就是贤人，就是三贤位啊。这个第一贤位、第二贤位、第三贤位，这样子啦所以这个我们称它在这个资粮位的这个境界里面你要学习这些东西这是小圣就是在修，但是因为我们是直接切入核心所以这小圣跟着大圣之前，也许这个大家都会忽略掉好，那因为今天我们刚刚读到这边所以好，接下来，所以我这个势必要把它弄清楚。所以小圣到底是在修什么东西？你大圣到底是在修什么？小圣跟大圣的那个衔接处到底在哪里？那也就是我们这个修行那个什么，我们修行的进程，一个一个往上进程，就是这样子过来的接下来才是加行位，你到这个资粮位资粮位修正了以后你再进入到这个加行位，到加行位，那这个加行位就是我们刚讲了，这个刚刚我们读过，就是人灵卵这个它这个每一个加行就是你就是按照那个最后这段的内容你去认识它，去了解它。那这个东西就是透过我们的禅定，就一一可以证，知道吗？透过我们禅定，你就一一可以证就是好。那到达这个加行位，那加行位你也升华到加行位之后再进一个就是到见到位。见到位，见到位就是见到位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初尝到的这个真理尝到的真理的这个味道，这个就是那个见到位，那就是那个什么，这个见到位里面的小圣的见到位，这个算是出国以小圣来讲这就是出国你说你小圣来讲，就是说你要修到这个地方你见到了，这是出国。那用大圣来讲呢，大圣到这个地方就算出地，出地。所以你看这个最后一段就是说你要圆满那个41个清净妙行之后接下来就是四加行那四加行过去下一章我们就是要读十地，知道吗？那就是地前地前的那个地前菩萨，叫什么地前菩萨所以你加行位，这个加行位就是当你41个清净妙行完了以后，再加上四加行，接下来你就准备当那个什么登地菩萨。这个时候你到见到位的时候，就是登初地，登初地。那在初地的时候，你要怎么修？初地的时候，从这边开始，这边这边别相念处跟那个什么总三念处就开始学那个四念处嘛。所以到这个地方你到见到位之后，就开始对37道品37道品就是要开始去精进。每一个那个什么每一品
哦，你都要去精进，就开始你就会见到那个见到位，哦，那再过来就是修到位啊，修到位就这边呢就是二果跟三果啊，哦，那个小圣圣文寺的二果跟三果。大家知道哈，所以这个啊，像这个东西都是在那个什么37道品那边啊，你继续的努力，继续的精进啊，哦，你就可以证到那个二果和三果，哦。好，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二果跟三果，我上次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就是说那个什么，那个二果跟三果，它有一个什么什么不了色相，有没有？我们上次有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就是那个无明一起来，那个无明那个风啊就动，对不对？记得吗？啊，风动啊，因为那个什么，那个也是习气的熏习啊。哦，那风动之后，它会起呢，起的那个什么那个色声香味啊，哦，在那个胃，有没有？你回去复习一下，在那个胃的时候，在那个地方啊，那个念头一转过来，你就可以这个二三果这边呢，二果这边你就可以突破。哦，就是所以从这边呢，从那个虽然是讲这边是讲的理论哦，可是呢，就往到晋升到这个境界的时候，你要知道那个关键点在哪里啊？那个关键了解，我原来是这样子啊，你就衔接起来。哦，好，这个是二三果，那么无学位这边就是四果了，四果罗汉呢？哦，这样了解吗？这个就是那个什么声闻圣啊，你那个修行的那个次第哦，就这样一个上来。然后你要知道啊，要知道就是说在见道位这里啊，在见道位这里是刚好跟大圣的出地啊相衔接。哦，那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呢，在这个见道位只是一个加行位，哦，在加行位，你这边一样要修到加行位，然后呢大圣一样到你修那个什么。41个那个什么清净妙心啊，十住甘味哈，十住十行十信十回向之后就接入这个加行位，那加行位再继续修啊，你就可以进入到初地。好，所以这个是地前，我们讲说地前菩萨，大圣来讲啊，这个就是地前菩萨啊，这个就是登地菩萨。哦，从这个见到位以上就登地。我这知道哈，就是说小圣跟大圣在衔接，就是在这个地方哈，在这一点，就是加行位这边呢，哦，加行位这边开始衔接。好，这个回向啊，我们这个最后是读到那个十回向了哈，所以对这个回向，我们读了这个十回向之后啊，因为这部经这些哈，都是一个概念，说我上次讲过，就是也许我不太清楚啊，所以这个回向的概念哦，现在就再也不要那个什么，像我们现在那个什么社会上一般的那种概念的回向，知道吗？我们要用这样的一个概念来认识那个回向。哦，这样才是那个什么，才是正确的观念哦。你要统怎么样？简单的来解释这个回向啊，就说你任何一个善根啊，任何一个善根，你都要以什么以众生为这个，以众生为所缘啊。那个就是回向哦，任何一个善根。所以那个善根啊，就是我们善根哦，就是所
那个什么，你所学习的，像这些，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哦，你修的这个不净观了，你不净观，你修就慢慢修到这个贪呐，啊，你对这个贪都可以舍掉了，哦，对贪可以舍掉，那个就是你的善根，哦，啊，你修慈悲观，哦，修，我这个嗔念啊，慢慢没有了，慢慢淡薄了，那就是你的善根，知道吗？所以你认得，比如说这个哈，我这个嗔啊，我修到这个标，我这个嗔念没有了，清净的，这就是我的善根啊。那我嗔念没有了，我希望所有的众生跟我一样，不会再有那种嗔念产生出来，那样就是一个回向。哦，所以这个概念上哈，要弄清楚，不要被那个什么，我们目前的那种社会上的那种回向啊，那种回向是那个观念是不对的。比如我念1分钟的阿弥陀佛，或是念1个小时的阿弥陀佛，这个就功德回向给我那边期待者，回向给我的祖先，对吧？哦，对哈，就是说，意思就是说，我们经常讲，就是说啊，希望那个什么，我的那个冤亲债主或是我的谁，跟我一起共同精进啊，共同成就菩提，那就是一种回向。哦，所以要记住嘛，简单来讲，就是说，你任何一个善根哈，任何一个善根都要以众生为所缘。这个为所缘，就是说我都要去意念到众生。意念到众生，哦，就比如我现在成就了这个吃啊，我现在成就了吃啊，那我希望所有的众生也跟我一样成就吃，那就是回向啊。简单讲就是这样子。好，这样 OK 吗？所以我们那个今天就读到这个，就把那个小乘跟大乘那个衔接点。好，这样，希望大家这个这一点能够把它理清，好，好了，这可以擦掉了哈。还有我几分钟，单独几分钟了，跟各位再讲一个，分享一个那个什么，我们讲说那个什么，因为刚才讲到三根呐，所以我就联想到就是说，我们讲那个什么，转世成智的哈，还有什么烦恼即是菩提哦。这个哈，我这实质啊，那听他讲啊，那个就是那个，可以讲说理论上，你好，当你理论认识的了解之后啊，你怎么在应用上你要知道，就是应用在生活方面啊，你要怎么知道啊？比如那个什么，那个烦恼就是菩提，就是说转烦恼为菩提啊，有没有？我们讲说，你那个什么？我们众生啊，我们愚痴的众生啊，就是你个那个什么业相一流现啊，那个烦恼都出来了，对不对？那我们说是愚痴的部分，但是佛呢，佛他是建立一切法，他一样啊，他那个什么，佛一样是跟人一样啊，他那个什么，这个一样会不断的念不住啊，这个业相。佛他在这说法一样啊，对不对？他一样有这个色身来度众生嘛，所以他这个业相一样是流现。那为什么佛的业相流现没事啊？我们业相流现就有事？你说这就差别在这里啊，就是一个是烦恼，因为我们是烦恼啊，佛他出来是菩提嘛，他每一个念头出来都是菩提，知道吗？你要怎么把它
变成跟佛一样啊？你要怎么把你自己变成跟佛一样？就是你要认识说啊，这个烦恼跟菩提一样，怎么把烦恼转成菩提？是吧？就上次因为时间的关系，就说你佛一样是流现的、啊，一样是流现的，为什么他没事啊，我就有事？一样是霸业啊，对不对？为什么？它差在哪里？所以这个就是这个什么，因为我们学的有啊，这个什么，在这都是一个转折点啊，你要去知道哦。我先举个例子啦，就是说你怎么样才算是佛拿对吧？烦恼就是菩提，怎么样才可以算数了哈？打个比方啊，我们从那个什么，从四大来说好了哦，从那个地呀、水呀、火啊、风啊，你怎么来看待这四个？这四个东西啊，我们说四大都是虚幻不实嘛。你不是我了解虚幻不实，而且我也可以论述这个虚幻不实，我可以论述啊，这样不够。你要知道你要怎么去应用，你只学到这个学理啊，你要怎么？如果你所面对的就是大地、高山，你所面对的就是这个什么河流啊、大海啊，对不对？你所面对的就是什么火啊，面对的就是风啊，就是那个东北季风啊。你怎么来看待这些现象？你懂的看到这个地，你看我们所谓地啊，这个地啊，你就要想说，在这个土地上面它怎么样？有房子啊，有树木啊，对不对？这些东西你要看这些现象啊，是树木啊、花草啊，它从冒芽在成长，然后开花，再结果，结果以后会怎样？回到落在地上啊，对不对？落在地上，然后它会再重新再长草啊，是不是？植物啊、树木都一样啊。这是什么意思？你就要去想说，不管你花草也好，或是树木也好，包括我们人啊，我们台湾的那个习性，就是说，你死了以后入土为安啊，对不对？你回归那个什么，回归大地，这些现象啊，你要去了解到，就是说，这个大地啊，就是有一种平等。知道吗？它就是一个平等，那它会在冒芽，对不对？你种子掉下来之后，它那个开花结果啊，那个种子掉在地上，再长出那个新芽出来，那是这样一个循环，代表什么？代表说这个大地啊，在长养善根啊。所以你要这样来看待这个地啊，看待地不能说虚幻不实啊。可是虚幻不实，它本来没有，它为什么它会在这个地上啊，会长一些谷物啊，会长一些什么玉米啊，什么番茄啊、菜啊，或是树木啊、花草，为什么它可以长出来？所以你要了解说，它是一个平等，你那个什么，任何的那个植物都可以在我这个地上生长。那也可以在我这个地上，所以我这个地上呢，我可以孕育你啊，也可以来长养善根，那个是长养善根啊，就这个意思哈。所以你看待地要这样来看待。水呢？你怎么去看待水？水是虚幻不实。你去想想看，说水啊，这个水性水性是什么？水性是清净的，比如我们大海，对不对？大海啊，它这个大海里面有很多什么？有很多鱼啊，有很多那些漂流木啊，也有船啊，有军舰啊，有没有？这些东西，所有东西你都可以在这个水里面混杂的。可是呢，因为很多混杂很多东西，可是你看水性有没有变的？水性不变，水性是清净的，就如同你的那个真如本性一样。那些杂物啊，就是我们的烦恼，这些杂物叫什么？什么漂流物啊，什么那个海底里面的一些
石头啊、珊瑚这些东西啊，都是我们的烦恼。原本它那个水是清净的，所以那个什么海印上面有没有？你如果这个海都是清净的，那个什么日光一照，它那个印出你的那个什么，印出你那个什么那个阳光所照的啊，这些它从海面上那个印出来，那个就是智慧，那就是海印上面。哦，这是水啊，这样了解吗？哦。所以你看那个现象哦，这个火啊，火你看火一烧起来，比如说那个什么美国那边火烧山有没有？一烧了几千亩、几百亩啊，哦，啊这个可以看出什么东西啊？你可以看出，就是说这个火一烧啊，所有的那个什么，所有的你的无明啊，通通被那个火所灭掉。哦，那些，比如我烧的这座山，这座山里面有很多的树木啊，很多的杂草啊，哦，很多的果树啊，这些东西啊，通通被它烧掉了。哦，等于它在断除我们众生的烦恼。哦，所以你要这样来看待这个火性。哦，看待火性。啊，风呢？风怎么看？风怎么看？风啊，你看哦，你看这台风一过来哦，在那一片的山林啊，或是那个平地，有很多那个杂草啊，都是一面倒，对不对？一面倒，它这都你怎么吹都是就是它那些草啊、树木啊，哦，有的甚至都被它什么连根拔起啊，风强的时候啊，都被它拔起啊。我们要怎么看待这种现象？啊，你要想说哦。这些风，树木哦，树木一对风吹，所以它这样的，它会倾倒啊，哦，它会倾倒啊。这一倾倒，我原本是树林的嘛，那会倾倒啊，倾倒一下去可能落叶啊，什么东西啊？你可以这样想，就说，你那个什么，你的那一些那个妄念啊，你的一些烦恼啊，就是因为这样，有没有？那风一吹，所有的东西都把你的那个什么烦恼给吹掉了。想想看哦，就说我们那个什么维摩诘经啊，维摩诘经那个什么那个到哪一品说有没有？这个什么，这个天理啊，有没有？天理散花，散到那个什么声闻圣以下的众生啊，声闻圣比丘啊，散在那些人的身上的时候呢，那个花天花不会落，天花还是粘在你身上。哦，但是那些天花散在菩萨的身上的话，怎么样？粘不住，它碰到菩萨的身上，它就落地。对吧？那个维摩诘经，有没有？你去想想维摩诘经那个现象，那个就是一样的风啊。哦，你在不生不灭的时候啊，哦，你这个无取无找，所以那个花就粘不住你的身体。哦，你有所挂碍的时候呢，哦，那个花依然粘住你的身体啊。同样的意思，所以你这个你如果能够这样想，这个烦恼啊，哦，就会变成菩提。哦，这个给那个什么，给大家那个参考一下哦，就是说那个现象，我们理论虽然知道，可是呢，你要去观察这些现象，哦，这样才有办法。不然你看啊，刚刚讲嘛，就是说一样啊，菩萨佛他这个一样会一直流现的。烟自流现啊，那为什么他没事？那我们呢，偏偏就是会有事，会遭着很多的那个业果，那些果报啊，就是这样子啊。哦，所以对这些现象，所以一切那个什么，一切法都在世间里面，哦，都在世间相里面。好，就这样子哈，给各位参考。好，谢谢各位，我们今天下次。